6月8日，三峡新通道正式开工，总投资772亿，要在左岸山体里硬劈出6.68公里新航道，搬迁1.5万人。建成后将彻底打通三峡这个长梗阻，让万吨巨轮畅通无阻。再说了，长江可是全球最忙的内河，可三峡船闸早就撑爆了。毕竟原定的1亿吨运量能用到2030年，结果2011年就爆仓，现在运量超负荷70%，大船小船全在这堵着，平均等闸3天3夜，一年光排队成本就要多花20-30亿。不止如此，万吨大船还得拆解了才能过，效率极低，还污染生态。